那我还是自己上楼去取吧，取吃的。看来他今天还没吃东西呢，但是我没有盒子装水的。我觉得在我这边还有属于，在一加班，一天也花数据，我不让他那边是吧？木木。来一个什么颜色的呢？有绿的，有黄的，你看我们吃不可以？哎，这。我们吃完它吃多少个才能吃饱？这家伙饿的。刀条是零食吧？属于饭。对，都是肉泥，有点吃饱了。过来，快过来，过来，吃的就快来了，快过来，让我摸一下，过来，跟我过来玩好不好？快过来，别看了，快过来，过来。快吃的就快过来了，快过来。好吃呗，等一下我给你挤挤，等一下，嘿，要了，这儿，好吃呗，好吃呗，等我给你弄一下啊。辛苦了。